7月1号是中国共产党庆祝建党90周年的日子。当今中国对世界经济的影响力是早期共产党领导人所始料未及的。是的，近年来有越来越多的中国企业跻身于大型跨国企业之林，许多中国企业现在正在积极布局全球投资，而美国则是这些公司特别感兴趣的一个国家。我们来看看美国之音的电视报道。洛杉矶，美国第二大城，好莱坞所在地，对中国投资客来说也是一个不可忽略的热点。首先是因为这里是中国进入美国的门户，其次是因为加州和南加州有许多华人人口。丹尼尔唐是万豪饭店的经理，这间由深圳新世界集团所拥有的饭店在洛杉矶有2家。唐经理说，他们计划收购更多饭店。我们主要针对美国主要门户城市，我们对华盛顿特区、纽约和旧金山等市场很感兴趣。许多美国公司现在也和中国企业建立伙伴关系。山姆拉是包控公司的总裁，这间公司专门生产电动巴士和卡车的驱动系统。他目前正和一家制造锂电池的中国企业合作。他给我们公司带来的电池技术、充电技术的相关知识，以及他们在中国的经验和足迹，都具有价值。亚洲学会的一份报告说，中国公司最近几年在美国投资了超过110亿美元。现在因为我们的金融崩溃，所以我们需要中国投资。我们自己的资本市场跟从前不同了，新的资金将来自中国。但中国问题专家说，一些中国投资可能对美国构成国家安全风险。众所周知，中国政府在美国进行了大量的间谍活动，他们试图获取科技情报，掌握关键资讯。张家敦说，美国在和中国公司打交道时应该格外谨慎。我们必须关注中国在这类购买方面的政治考虑和国家安全动机。美国的外国投资委员会在批准外国公司在美国投资前，要先调查这种交易是否会对国家安全造成风险。很多中国投资者认为这个委员会太严格了。美国应该对中国投资更开放，在某种程度上，一些企业或部门还是太敏感了。所以当一些大公司考虑在美国投资时，他们仍然很担心，害怕被拒绝。然而，加州大学经济学教授纳瓦罗却认为委员会还不够严格。他没有明确地区分军民两用技术可以构成的威胁，也就是说，你有一家生产民用品的公司，表面上中国人可以买它的民用技术，结果发现这些技术实际上有大量的军事用途。尽管美国对中国投资的看法或许存在分歧，但亚洲学会估计，中国企业未来10年将在世界各地投资1万亿到2万亿美元，而且会继续在美国投资。美国话筒电视报道。随着中国在世界各地寻找投资的机会，外国品牌也正在大举进入中国，迎合不断增长的中产阶级的需求。这个星期，为了纪念中国的执政党共产党成立90周年，美国之音带您一起关注中国的国际经济影响力。我们来看记者何宗安的报道。苹果公司于2008年在中国开设了第一家专卖店，今年以来，在中国的销售额预计约占苹果公司总收入的10%。美国是世界上的头号市场，但中国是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国家，具有最大的市场销售潜力。克里斯蒂安·默克是中国美国商会会长。你有一个能在汽车、名牌服装和化妆品上花钱的消费群体，他们吃的也比过去好，整体的消费和生活水平上升很明显。宋红是中国社会科学院国际贸易处处长，他说，中国将会成为世界上最大的消费市场。但是我们已经看到，在一些产品的领域里面，中国已经成为全球的最大的市场，像那个汽车领域，包括电子产品的，像mobile phone， 还有那个固定电话这些领域里面，中国已经在很快的成为一个全球最大的一个市场。中国对汽车的需求为那些在本国销量并不是太好的外国汽车制造商提供了强大的市场需求。福特汽车今年5月在中国的销量比去年同期上升14%。刘燕希望他的第一辆汽车是福特，
虽然它主要是在中国制造，但它是一个外国品牌。对这块反正不是说太了解，但是大体看了看，像我感觉国产车没有像这种车安全系数好一点。对，张宇是中国时尚杂志的编辑总监，他说时尚业在中国已经非常繁荣。这是惊人的，你只要看看我们的活动，每星期甚至每天都会发布大量的时尚产品。你看所有这些品牌的推出、店铺开张、新产品发布，这些是六年前当我们在中国刚开板时不可能有的活动量。张宇说外国公司不会只把目光放在北京或上海了，他说其他城市的有钱人也越来越多，他们正在寻找花钱的途径。美国万花筒电视报道。